你好，是刘小英先生吗？对，你好，我是曾建明。我想请问，您是什么时候来泰国向联合国申请政治庇护的呢？没有，我是13年8月份吧，8月底的时候。哦，这么早就来了。啊，那么早，我在家已经4年多了嘛，我这也是，哎，这边也不知道什么，因为什么原因，感觉总是有人。那人为的，好像那也说不清楚，反正感觉背后有势力，好像阻碍咱们这进程一样，好像有点这感觉。你这种感觉是吧？就你来了，就你2013年来了之后，你什么时候获得难民身份的呢？15年的12月份。熬了2年才得批下这个难民身份。我感觉我面谈就推了5次嘛，我是13年的10月份他给我的保护信嘛，他到转年的10月份才面谈的，推了5次，第五次这是第五次，第一次是告我是给我那个小乔面谈的小乔是3月底，到了3月底的时候告诉我推到6月份，6月份也是推到6月初，6月初又推到6月底，6月底的时候呢。又反正又推到又推到又推到10月份，是这样的情况。那你反正就是，2015年获批难民以后，他给了你安置谈话了吗？没有，一直没有，这2年了，一直也没有吧。哦，那这个批下难民以后，从来就没有得到过安置谈话吗？没有，别人都一年，我不知道1年就有谈话的是吧？我感觉以前他们都是不到1年就有谈话的嘛，现在他2年了还没有，现在还没有消息的。那到今年那不是12月份就已经2年了吗？那你问他有什么说法吗？他一个说名额少，一个说没有名额了。还一个老总说案件在处理中，你反正就是2个借口吧，好像他们就这2个借口吧。那别的国家的难民有安置吗？我感觉有，我感觉是有，但是他们这方面特别不透明嘛，就电话也不公布，你问他们别的部门的人吧，好像都是。都是那种扭扭捏捏那种感觉，反正是这种感觉。那他们什么也不说，什么情况也不介绍，只是说我那个安置部门管你们的事儿，我们都不知道。他们都这样搪塞我们吧。律师现在去那边 AT，以前 AT 感觉挺好的，现在去了说问了一次，查询了一次，第二次就没有了。等于是在明确的说嘛，以前好像可以查询很多次是吧？现在是只帮你查询一次，然后就再也不帮你查询了，人家明确的说嘛。从2015年你获批难民以后，你获得过他们的救济金吗？就改过半年，只改过半年。就是从联合国那里只得到过半年的救济金是吧？也很少，才2000铢嘛，每月很少很少。这半年以后就一分钱也没有了是吧？我再找了很多次啊，其实我们这边你知道，我们这边生活都挺艰难的，都特别艰难嘛，都特别困难嘛。那这他们再，个半年之哎后呦，他还为有什么？半年之后他为什么不给救济金给你们？他有什么说法吗？他一个说单身的中国人不给，他说中国。为什么中国人不能给呢？不同样是难民华吗？人多，他说中国人在这华人多，找工作容易，他这样说。那你认为这个说法公正吗？你说什么？你认为这种说没？法公正吗？我说，我还是没听清楚。就是说他说华人找工作容易，所以不给救济金，你认为这个说法有道理吗？有什么道理？你还不知道吗？这边都共产党渗，中共渗在这边，几乎哪个阶层都有渗透。我们这儿都
人家都躲着我们，是这大家都清楚的吧？这大家都是不是我说，是大家每一个人都清楚的。你问问在这每一个难民在这经历过的，他们这情况不是我说的，都大家都清楚的，哪怎么会是那么回事啊？偏不给这个华人，就偏不给华人救济金。打进来啊！我刚才我听那个音乐声音全部盖住了，听不到你的声音，所以我重新过了一次。有电话打进来，我刚才跟有电话打进来，对比啊。哦，不要紧。那我接着问呢，就是说，那你们看病现在还能有报销吗？看病我反正是我这儿几乎是我有时候跟他说不了，不舒服我自己都忍着，或者自己上药店买点什么简单的药我都不敢看。他们好像你跟他提看病的事儿，他好像怎么说呢，好像就不怎么搭理你这方面。你比方我说我帮人干活干的，有时候腰疼，这腰坏腰疼，总感觉疼，一蹲一站的时间长了就疼。他说不搭理你，他说让你上慈济看去，明白吗？这有个慈济医院，每个月有一次的义诊，他建议你去那儿看。嗯，那你们现在在泰国，打工容易吗？哪容易去？几乎是根本就找不到。嗯，几乎要服了，是特别那种非人的苦力一样。嗯，啊，这我那我们这根本也不当人看人家，你明白是这道理，你就当我们当苦力牲口使，苦力使，根本就不是拿我们当人看那种。我真是没这样的，跟地狱一样，真是跟地狱一样。就是你感觉就在泰国是很受歧视是吧？感觉跟泰国跟乞丐一样嘛，跟地狱一样嘛。你觉得？是的，是的。你觉得为什么这么受歧视呢？是与这个联合国有什么关系呢？一个共产党的关系，一个是他们不重视我们，不妥善安置我们嘛，是这个关系嘛。时间一长了，人家服不呗，你这也没有政治身份，什么也没有。嗯。我不人家，你要是，我不人家泰国人是这种感觉吗？人家是这种感觉吗？你这好像就是，说怎么说呢？不是跟流浪一样吗？也是在这边，因为他不重视我们，不妥善解决我们这问这安置问题啊！这他批下来了，关键批下来有什么用？他说这就是保护，什么个？我根本也不能正常生活啊！这哪能正常生活呀？那现在联合国在生活方面对你们有所帮助没有？根本联合国几乎是没有帮助，现在几乎是没有帮助。你找到他不理你，你找了哪个部门，他几乎是不理你。根本几乎是他就不管嘛。他说在中国，你比方说踢皮球，还告你上去那个部门是吧？是吧？你要有问题，共产党的政府部门还是让你，对吧？你要找他，他推踢你去那儿，去这儿，去那儿。对吧？他这儿根本就要告诉你等待，就这俩字，挺简单，等待。啊，现在没有救济金，那个生活怎么办？打工又很困难，那生活怎么办？我几乎也就跟乞丐一样嘛，找朋友借点儿，找亲戚朋友借点儿。有的朋友说人家好像真的真是帮助嘛，只是这样吧，别的没有办法。
有时候打，有时候打点零工，一天两天的工作。嗯，是这样，住最差的贫民窟，吃最差的食品。哦，就说吧。现在大家都不打电话是什么的，让大家都不舍得放电话费，你想想，是都是这情况。哦，这个是非常非常困难，现在处境是非常困难啊。谢谢刘小云先生，谢谢你啊。啊，谢谢你，希望我跟你这些问题啊，我对你们这个采访能够引起外界的关注，尽量。谢谢你们，早的解决你们的安置问题啊！多谢，谢谢你们，希望你们多更理解我们，多帮助我们吧，谢谢你们吧。这个我尽量多谢啊。哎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啊，谢谢。